龙骧将军萧纪，战功赫赫，国之栋梁。镇守北境十余载，浴血奋战，平定内外。今乱世已去，天下太平。特此与上阳郡主王氏成婚。恭喜恭喜，多谢多谢，请便请。将军到。拜见岳父大人。严礼，将军辛劳，小女已在洞房静候，还望将军好生待之。告辞。这王修老儿卖女，简直猴急，连拜天地都少。说错话了，这乃是春宵一刻值千金呢。披甲入洞房，不急。将军着玄色入洞房，不急。还有何不急？将军，哎，二位姐姐，不如跟老胡喝杯喜酒去。走走走走走。修罗道历劫长苦，穿过地狱方得见光明。此药能助你假死三日，但若无人相救，你便要长眠于地下。饮下此毒，性命就交在所爱之人手中了。轩儿，我来救你了，你为何还不走啊？怎么会变成这样？
二位姐姐，你们若是知道什么内情，就赶紧说给将军听。奴婢不知。报。将军，末将等奉命放松了守备，夫人果然悄悄离府，去向是宫里。将军，咱们常年在境外守着，都不知这宫中水深几何，怕是不要轻易卷入为好啊。我自入洪武，浴血十载，什么浑水没趟过？更何况，那可是我夫人。将军府有消息吗？回禀殿下，没有。那宣儿呢？也没有。唐哥哥，轩儿，我一直在打探你的消息。你怎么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怎做这般打扮来找我？唐哥哥，那药师的药不对。我记得我喝下去之后，浑身力量无穷，极度渴望鲜血，似乎只有饮血才能缓解，我变成了一个怪物。怪物？可母妃明明说，你只是假死三日啊！我也不知。那药师是贵妃娘娘引荐，不如我们现在就去找贵妃娘娘，尽早上应应对之法。啊？怎么了？不行。母妃殿中耳目众多，你如今已是将军夫人，若被旁人见到，只怕有大麻烦。我不是将军夫人，三书六礼叩拜天地，昨日一样未做，算不得数。曾哥哥，我只想做你一人的新娘，你知道的。萱儿，可她有赐婚圣旨，天命难违。都怪我无用，没有强大的母族，也不得父王喜爱，想与你相守，却半分力都使不上，我实在是愧为男儿。子恒哥哥，我自恃无畏，只是我不能不顾及母妃与谢氏。是这样，你先回将军府，我定会为你想办法。相信我。萱儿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王雪，怎么，新郎好看吗？你跟踪我？外界传闻果然没错，奸诈阴险，杀人如麻，就是你萧大将军。我若杀人如麻，今日你还有命在此，对我恶言相向吗？我向来如此，若身有怪疾，实在不配做你萧大将军的妻子。为了你的颜面，我劝你还是尽早启禀陛下，解除你我的婚事。郡主心意，萧某感动。可萧某既然娶了，便只能认了。也对，你处心积虑求得联姻，不就是为寻我王氏做靠山？如今我王轩再不堪，你萧某已忍得下。小姬，我看不起你。别动！
你该知道，上一个出言辱我者，隐瞒始皇都。你记住，我处心积虑救的林毅，乃是为你。 将寻妻赐子，杀人凶手另有其人。本欲离开，却被拦在此处。这时机未免太凑巧了吧？本宫不明白将军的意思。我只知道，将军身为武将，擅自闯进皇子宫殿，甚为不敬。而郡主有杀人的嫌疑，不能姑息。 拿下！是，不要，请您不要伤害萱儿。萱儿有何罪责？孩儿愿替她承担。殿下，若是你眼中还有母妃，请让开。殿下。 擅闯皇子殿的是我，萧将军却只是至花园寻我，请放他离去。贵妃娘娘。 此事既然只与萱儿有关，请将萱儿一人收押，详查便是，不必牵连萧将军。好，带走。 陛下已暂时恕萱儿无罪，殿下可以放心。横待萱儿，谢过将军。我的妻子，她自己谢我便行，无需旁人来代。殿下若真的关心萱儿，便转告贵妃娘娘。事可而止，手别伸得太长了。 哥哥，我好不容易将你撇出去，你又回来干什么？不怕被砍头吗？夫人这是在计划小谋。你别自以为是，我只是不想欠你而已。好，那从现在起，咱们互不相欠。 我自会证明清白。你要如何自证？你要说给这洞中的硕鼠和蜥蜴听。别说了。十日。 我向陛下要了十日宽限，在这期间内，你需听我安排，才能破局。放我下来！
母妃，我这么做都是为了息事和宁，知道了吗？果真是母妃设计的。萧霁与王氏联姻，对我们的威胁太大，萧霁狡猾，暂时搅和了局，还向陛下立了军令状，妄图在十日之内扭转此局。 他这么做也未免太过妥当。听令，在，暂时把皇子禁足内殿，不得出去。是。母妃，为什么？是有些无奈。当你不再犹豫的时候，你就长大。 你到底是如何将我保出的？你先出去。是。我自己来。 你别以为你救了我，本郡主就会从了你。我只想检查你毒发的痕迹。今日，你面上红纹，直至深夜才散，比第一次缓慢了许多，想必此毒已经深入你体内。毒发作时，身体可会疼痛？ 除了特别渴望鲜血以外，没有其他异常。那你现在是否可以告诉我，你为何会中了此毒？还不是因为你，非要娶我。请陛下收回成命。 收回成命，萱儿不能抗旨，但我心昭昭，也不能赋予子恒哥哥之诺。我听说，这城里有一种假死药，若你服下，当萧霁之孽死去，待你安葬，我再把你救出，然后另作安排，你与子恒相守。 怎么样？现如今看来，贵妃娘娘不仅骗了我，还骗了子恒哥哥。是你傻。世人皆知谢王两家素来不和，你却还为了谢氏之子冒上性命之险。那还不是因为你逼我。我本打算真的沉尸新房，让你出个大眉头。可如今看来。 我和死了也没什么区别。你今日受了惊，夜里莫要多思。一切有我。臣心难愈，伺候好你们郡主。是。 郡主，郡主，来。郡主，奴婢本觉得骏马凶悍，可一日下来，分明是个温柔郎君呢。夜里莫要多思，一切。
有我。治国者，当选贤任能，不论门第。子恒认为，唯有如此，方可集天下英才，成太平盛世。一派胡言，将卑贱寒门与贵族世家并论，便是大不敬。先生非也，才者不论出身，不分贵贱。荒唐！面对为师不知尊敬，无理狡辩。教学乡长，太傅也可能有错，学生只认礼。子恒哥哥，我这一生只想做你的新娘。可他有赐婚圣旨，天命难违。你如今已是将军夫人。伤心是毒，一颗真心被伤透便是世上永无解药的剧毒。今日事多，龚夫人在此洞房，一直守在门外，来得快了些，别无大意。欠下你这许多血债，我都不知该如何还了。这有什么？男女之间，不就是你欠我，我欠你，欠的东西越来越多，就再也分不开了。小姬，夫人，让开！末将奉将军之令在此保护夫人，夫人有何差遣？夫人，我要入宫找子恒哥哥商议对策。三皇子被贵妃娘娘禁足宫中，不知夫人还能否见到他？你可知挡郡主的路是要被砍头的？老胡脖子硬，就是不知这刀够不够快，不如夫人试试。你夫人若要商议对策，何不先听听我的？你这什么对策？
现在最要紧之事是先找到药师给你解毒。这些年我常年征战在外，都城的地貌我已经不太熟悉，所以搜索起来恐怕会慢一些。我可以帮你啊，那日我虽被蒙上了双眼，但我依稀可以记得路。夫人可真是我的贤内助。出了相府，我听见了卖艺声，敲锣打鼓。只有东市在辰时有卖艺声，后来好像到了河边，应该是上了船，摇摇晃晃没再迈步。出城的时候，我听到午时换房，那应该是南城门。穿山峰向北，一侧是山，一侧是田，绕过山脊，有沙沙声，两侧应该是竹林。这里了，我倒是真的小看你了。这边的村落较少，舆图上记载十分简单，你竟对地形如此熟悉。还有，你身为贵女，卖艺人何时表演，城门何时换岗，竟也清楚。寒门可以做将军，贵女就不能出门了？我和子恒哥哥从小就爱四处游历，他心怀天下，无论身居高位还是平常人家，都一视同仁，胸襟博大。他有一颗真挚而博爱的心。进去看看。你去处理后面的尾巴。我早该想到，恐怕那药师已经挪了窝，不会在此坐以待毙了。修罗花，传说此花以怨为根，以恨为引，含剧毒，唯有真心可解。这壁画上记载的都是跟修罗花有关的传说，北京部落确实有人研制此花，萃取毒液，以短期增强挺魄之用。你知道这毒？此花喜阴喜寒，毒性受心绪影响，越伤心便越毒，最后入脑失心。那天你突然在宫中发作，是子恒让你伤心了？可他有赐婚圣旨，天命难违，你如今也是将军夫人。没有。我又何尝不知道，情有所钟是世界上最难解决的事情。可如今越是刻骨的东西，便越会伤害你。与其困守在这座伤心之城，还不如我让老胡快马加鞭把你送到北京驻地，待我寻到解毒之法就去找你。你可知，比起无爱的未来，死亡与我并不可怕。这是什么？可真难看。这是你。既然夫人不想走，那为夫就得替夫人多寻些开心事。知道了这毒的出处，反倒心里踏实了些。
你是我见过胆子最大的女子，你也是我见过最难缠的将军。这后面的尾巴是难缠了些，不过遇上我了。将军，你脸色怎这般难看？跟这面人似的。罚球。这事我可以找我爹爹帮忙，他总归是我父亲，也不会撒手不管。父亲。你们先出去，我要跟我女儿单独谈谈。劳烦父亲为女儿前来，萱儿如今危机，还请父亲相助。相助？你身为嫡女，不思为家族增添荣耀，反而置家族于险境，你于心何忍呢？父亲明知女儿心仪三殿下，却硬逼女儿嫁给萧将军，您又于心何忍？想父亲年少时也曾有过恋慕之人，即弱冠之年须与你母亲之家族联姻才能站稳脚跟，为了家族荣耀只得狠心斩断情根。萱儿啊，你出身王室有何真情可言？您真的舍得女儿伤心吗？身为父亲不舍得，但王秀舍得。父亲，我运筹帷幄至今，那萧霁却因你之事交出兵权，你非要让王氏满盘皆输才肯罢休吗？你若再冥顽不灵，就不要叫我父亲。哼！岳父大人，夫人嫁入将军府后，此番受人谋害，萧某无论付出什么，定然会相护到最后。你可以护着他，但未必能成全他。若再执迷下去，我王氏与你之联盟将不复存在。到时候莫怪老夫不护着你们。无妨，小某一人护他便可。为官为将者，若连自己小家也顾不了，何谈守护天下？从今往后，我王氏与你们将军府断绝一切往来，你二人自生自灭去吧。王璇，你是我萧霁共度此生的女人，我不许你懦弱。让你受牵连，我是来赔不是的。明明就是你为了救我，舍了兵权。区区兵权，我萧霁拿得，自然也舍得。可兵权是你立身之本，如今你轻易舍了，更不给王室半分颜面。萧霁，未来你要如何在这宫中立足？你之前不是跟我说过，我是奸诈阴险、杀人如麻的萧大将军吗？黑甲为铁蹄过处，寸草不生。试问这座城之中，看低我的世家有多少，那惧怕我的世家便也有多少。这谣言是你故意传播，不是恶意诋毁。那现如今你还会对我恶言相向吗？我只是难过，世人皆难，女子尤甚。我只是想照心意活一遭，却好似犯了天谴大罪，
至亲亦不能容。可若就此放弃，连所爱都不敢守，那来这人世一趟，岂不太窝囊、太遗憾了？那正好，反正我萧霁并非任人摆布之人，现如今只能是我这光杆将军和你这落魄郡主相互守护了。我听说萧霁被王氏弃，每天躲在将军府以血入药，王轩暂时还没有发作。如果是真的，那我灭王氏的计划就会变成一潭死水，而你灭族之仇就报不了了。斩身之血虽能缓解一二，但是不能除根。不要小觑了我这修罗花，待到花开之时，你我心愿皆成。他躲着不出来，那我们引他前来便是。来，老胡，你还记不记得十年前，我是金鸡驻军的一名前锋将，在京郊附近帮陛下铲除了一批潜入都城已久的北京细作，还得了不少情报。记得当年你一战成名，征战数年才有了今日功名。那一族人皆是炼药之人。你是说当日那族留有余孽？看来这潭水里不止谢家。这要我说呀，这妖怪也只能怪那郡主死活不肯嫁你，这才被人利用。将军，你说这女人怎么这么麻烦，打也打不得，攻也攻不下的。你以为这是战场吗？它可不是一座我把里面那些悖逆之人都杀光了就能占为己有的城池。那你也不是公鸡呀，放干血还能跳几跳呢？这到时候为他赔上性命，你也乐意啊？甘之如饴。老胡不懂。老胡，这些年你跟着我周旋，辛苦了。罢了。老胡这条命啊，是将军给的，即便是将军没了兵权，老胡就做将军的家丁府兵，与敌周旋也好，追女人也罢，老胡我呀，舍命奉陪。快了，很快就有分晓。这事儿啊，只要是忙着，就不会如你们这般胡思乱想，动心伤情了。恭喜夫人，厨房一遇，得胜归来。
吃了它，一滴都不准剩。你堂堂龙骧将军，战场上毫发无损，却在内宅失血过多，是我的罪过。多亏夫人亲手为我熬制的补品，即便是再多的血，为父也愿意。将军，我知道，全是因为我不肯跟你走，才害得你失血。但眼下你我结盟，一是解毒，二是助你夺回兵权，待两样事了，还请将军莫再纠缠，还我自由。我会打心底的敬佩将军的。我萧霁从不妄想未来，只看眼前人，眼前事。你又何必如此心急呢？时日已经不多了。母妃，母妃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儿子，你要帮我，这也是帮你自己。你现在去将军府，告诉王轩和萧霁，药师所在。不可以，母妃，你利用过一次萱儿的信任，不可以再将她引入险地啊！儿子，儿子，母妃，您快起来！儿子，你不帮母妃，我就满盘皆输，万劫不复了。你以为萧霁会放过我们谢氏吗？在这高墙之内，你可以活。但是你不能弱，你弱了，就不配活着，也不配爱。萧霁执掌兵权，夺你所爱，这是弱者的悲哀。你若不懂，便永远得不到王轩，更别说统领天下了。母妃，可轩儿怎么办啊？事成之后，我保你救他出去，并给你解药。
句子讲的是什么？将军百战归乡，方知妻子早已命亡战火，一怒之下，将军下令斩黄泉，斩修王，用生命换的，与妻子来世再相守。将军，三皇子来了。子恒哥哥，萱儿，怕了就别来。萱儿，你别误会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子恒哥哥可是有什么消息？嗯，我在母妃藏起的鱼图上发现药师山谷所在，我们现在去找解药吧。嗯。殿下可是偷跑出来的？是，时间紧迫，母妃可能随时发现我不在宫中，为萱儿解毒，萧将军也不想耽误时间吧。我要去。那边去。如果你早知道你爱的人会背叛自己，你还敢来吗？但我不会为付出过真心而后悔。就算爱人背叛，但我不曾背叛自己的心，便够了。我也这般想。解药，不是，贵妃娘娘。你终于相信了子恒。是，因为我相信他，不像您这般连亲生儿子的善意都利用。贵妃娘娘，您曾是京城最真最善的女子，
你忘了吗？我没忘。从前，我也像你一样，为了自己所爱的人，不顾一切。是你们王室的人争权夺利，是你们王室让我变得断情绝义。回不去了，把萧霁拿下。此事因我而起，跟萧霁无关。殿下，我心里还是不舍萱儿。你既有办法把我引到这儿，那你肯定有办法救他，对吧？那就救他，不要辜负了他一片真心。小将军，走。山谷有一水潭，水潭旁边就是解药。真正要杀我的人该现身了吗？将军慧眼呢？英雄还是难过没人管，可惜了。可是我还没有死，胜负还未分晓。你认为还有转机？你杀了我全族老小，我苟活了十年。这十年，我每一天都在寻找向你复仇的机会。我用族人的血和他们的尸骨，培育了更多的修罗花。就是为了让你永世所爱，也尝一下跌落地狱的滋味。这一切都是你造的孽，今天你该还了吧。君府了吗？让娘娘失望了，我与将军之联盟从未改变。如果不演一场戏，娘娘怎么能放心算计将军府，从而疏忽对我王室的防范？可萧霁不受控制，已经是个废棋。娘娘是说萧霁一心维护萱儿之事，这本是她做丈夫应做之事。我在为王室族长之前，先是萱儿之父，我又怎么能让萱儿再受如此伤害？不必白费力气了，这山谷前后都被我们包围了。萧霁，萧霁，你自诩聪明，算无遗漏。你却万不该将你自己的女人交给别的男人带走。
萱儿。子恒哥哥，这是哪儿？萱儿，我们已经安全了，我们逃出来了。哎，你去哪儿？子恒哥哥，小季还困在那儿，我们得去救他。萱儿，没用的，等你过去，萧霁早死了。所以你一早编织贵妃娘娘的计划，故意将萧霁引入陷阱。他凭借兵权夺我所爱，那便是他最大的错。我也是个皇子，我也有心中抱负。母妃有句话说得对，萧霁活着是不会放过他与谢氏的。一个失了母族庇护、不受宠的皇子，是没有未来的。子恒哥哥，你以前不是这样的。萱儿，当日在宫中，若非你强替萧霁出头，母妃或许已将他治罪。我求了母妃很久，才换得救你的机会。你真要为了一个寒门之子回去吗？寒门之子，我自幼敬你人善，谢氏也超于常人，如今你却要将你我的快乐建立在别人的生死之上吗？萱儿，解药我已经拿到了，我们回去吧，回去吧。三殿下什么都想要，既要杀你，又为了你的女人去拿解药，我也在他的身上下了修罗毒，解药只有一瓶，你觉得谁能逃？我这是怎么了？修罗毒！我不能死！唐哥哥！不能死啊！我还有理想，我还有很多事情没做，我不能死啊！子恒哥哥，药我原本就是要给你的。萱儿，母妃不曾教我两全的办法，我不能带一个怪物回去啊！萱儿，你就忘了我吧。你老胡，这交给你了。是将军。哥哥，我这一生只想要做你的新娘。萱儿，我不能带一个怪物回去啊！你就忘了我吧。那就对了，你恨他如此决绝，你恨他背叛诺言，你要藏起心中的恋，拿起手中的剑，点燃心中复仇的火焰，将哀怨插入心田。
师。怎么样了？我将他奉献给了修罗花。
将军下地府，斩黄泉，斩修罗。生命换他，与妻子来世再相守。你是我萧霁共度此生的女人，不许你懦弱。萧霁，萧霁，你手为什么这么冰啊？我不过是你与父亲联盟的棋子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啊？你还记不记得15年前曾救过一个小奴？萧霁，风光霁月，你有一个好名字。你虽身处寒门，但有一身的力气，与其受辱胯下当牛做马，不如投身好武，放手一搏，掌控自己的命运，不要再做奴隶了。是你，10年征战，家国一平，这一次我只为你来。萧霁，萧霁，萧霁，上阳郡主奏请陛下随军前往北境萧霁驻地，永不复还。
临行前留给殿下一句话。子恒哥哥，比起无爱的未来，死亡于我并不可怕。小姐，我明白了，修罗为爱而迷失方向，历劫长苦，却又因爱而终归善道，爱是毒药，亦是解药。就是我的解药，这一次我不会再忘记你了。